谈着快乐，他是不一定的，是吧？谈钱伤感情，懂吗？打男刀不用慌，随便打。合肥推拿可以，很细，但是没有用。合肥推拿服务可以，很会玩，小老弟。合肥推拿完全分开了，合肥推拿赶快指压交闪啊，闪换闪不亏。合肥推拿怎么说，蓝美了不亏。队友没闪啊，男刀没有闪，被动 A 一下炸他一波。对面打野豹女稍微猥琐一点，怎么说，合肥推拿好，回家一下走。我觉得咱们可以带个眼泪，感觉有点费蓝，来个眼泪，确实有点费蓝。眼泪的话加了多少蓝，240，加了240点蓝，够我放4个 Q， 挺好，不亏。男刀补了19个刀，这男刀还挺会的 ，miss 了。我方拿了一血，漂亮，漂亮，合肥推拿，漂亮。对面豹女在打我们家河蟹，反正跟队友说一下啊，小心，看到没有，一定要小心。合肥推拿。金牛护体，豹女来了，走。合肥推拿，死 ，nice， 不亏。豹女没闪，这么嚣张吗？这个人过分了，睁眼带一个。哎，广播员上班了啊！刚才听不到，走，不亏不亏，赚了。豹女为了杀我，跟我一换一，你觉得你很赚吗？稳住呀，兄弟，稳住呀 ，miss 了。漂亮，走，偷鸡了，吃个小鸡，插个针眼，先吃个小鸡。抓不了，排我眼没办法，给他排吧。港派指压，金牛护体，错了哥。哎呀，他怎么也溜了？我的我的，哎，我跑就好，我应该跑了，875来。他咋溜了呀？我才发现他溜，我刚才可以直接跑的，我还回头给他 A 个被动，我靠，我这一波得病了，犯病了。他去下了，我觉得对面打野应该也在下，
这把对面的话应该是个小带。我的我的，现推了，没事，问题不大。男刀现在很嚣张。装什么逼？我就问你装什么逼？不杀你还是怎么样？装逼！我操！请问是支付宝、微信还是现金红包付款？比特币也可以，继续推荐。嗯，我支援不了，我这英雄不太好支援，直接推塔。好，这一波还行，吃塔皮。难道来了呀？我反正去不了，我溜了。溜了，我亏，我亏赚了。男刀锋，我操，血量很残。男刀锋出那一波出去拿了一个头，他在偷我们家鸡，我们再推一波来。还不走啊？那我不推线了，他等我推线，这个逼！我现在在推，你说气人不？溜了，来个铁丝鞭，嗯，睁眼再带一个。这一把不太好打，兄弟们，这一把不是很好打。但是阵容的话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对面的阵容好，还是我们这边阵容好一点？哪边阵容好？对面暴女只有五级，我们这边已经七级了。继续推线，我们现在推线就行了。有想法，对我虎视眈眈。好，不用慌，我如果大跟他大换的话，其实我也不亏的，放个针眼，限制男刀的游走，这是我妈这把该做的。他应该不会去上了，来不及了。推线，我们这把就推线，限制他的游走。哟，有想法，想要秒我心里没数。下路有机会吗？看一下，尝试一下。原来有眼，去不了，这里有个针眼， miss 了，中 miss， 继续推线。九级了，差点钱，中路可以直接放峡谷，直接推中，只要中路这个塔推了，南刀锋就不太好游走了。亮牌也没用啊，亮牌，亮牌也要推进塔呀，来直接推塔。一些塔不吃，想踢不亏，直接一些塔到位，中 miss 了，继续推线，看他们偷个鸡，尝试一下，吃个小鸡，漂亮。
坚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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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胜利，坚持坚持。你这个是什么逃跑方式啊？港派指压。卧槽，他这一波跑他就行了呀，兄弟啊！反向逃跑是什么操作？手。想越我塔呗，是不是？直接开溜，不越我塔是吧？行，算你小子聪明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这人不知道有没有闪，走了走了，溜了溜，吃线吃线吃线，我先溜了。来个铁刺鞭，鞋的话这把来个耐操鞋吧，感觉还是要出个布甲鞋，有点危险。走。让死哥补刀，让他吃，回家买中药杀戮。辅助在干嘛呀？小心啊，中单中路不见了呀，稳住呀。偷个鸟吧，偷个鸟。杨幂给我搞炸了，那不扯淡吗？塔下有波兵啊，一杠二，想推塔，支援一波伤。他们想越上，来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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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。来呗，很秀是吧？我操，你还很秀啊你小老弟，不杀你。直接推线，这一波血赚。合肥去哪溜喽？走，14分钟143到1秒钟一刀，很肥。这把挺肥的，买一个下剑的话，买个啥呢？血手有没有搞头？这把引魔刀还血手呢？血手吧，血手来一个，卖掉。稳住，这把我来carry。而且这个辅助没有中压了，技能全招。合肥推拿，炮车想吃想劈，走，我带下吧，我带下吧，我带下，我带下。他带下的话很危险，对面的男刀稍微搞他一波他就死了。你带中，你带中。难道他现在不打不过我的？我比他高一级，而且我这个出装贼鸡巴重。直接推塔，
走了，他们想过来搞我。这个人有中亚了，团战的话还是得搞豹女，得杀这个豹女。没人上啊，杀豹女，杀豹女，杀豹女。照照照，不亏，辅助拿了头不亏。哎，卡莎的话有大，怎么说，闪现空住空了，大呢，找个班上一下，找个班上一下卡莎啊。卧槽，我吸收了陈登的输出，卧槽，赚了赚了赚了，不亏。咱吸收了陈敦的伤害没打过，但是这一波总的来说我们是赚的，兄弟们，好像并不亏。哎，漂亮，炮车还能吃到。这一波系统让你输，你不得不输。直接推线。好，留了，回家直接买一个血手来。再见来不及握手，来个小血手，再来个小针眼。那下一件咱们把魔切合了吧，现在自从做了这个眼泪我就不耗蓝了，我就不差蓝了，蓝不是特别缺。漂亮，支援一波，漂亮，来了来了，我操，中路突然没视野了，我靠，本来想飞中的没视野了，好烦，空大了，没办法，突然给他线给他推完了，推港派水牙了，铁蓝。哎，你说气人不？你说气不气人啊？插个眼，溜了，来个长剑，嗯，魔切来一个，魔切，直接魔切，嗯，发育很好，发育很好，嗯。空大那不是为了关灯吗？关灯吗？好办事，蓝我就不要了，我带上吧，我带上，好吧，让杨幂带下路，我带上路，走。这个人出的神圣分离器，不用慌，走。插个眼，嗯，怎么说？小闹儿怎么说，给你三个数跑，再不跑的话我就要动手了，好吧，好，他骂了个霸子的，他队友来了，我日，好冲呀，漂亮，你可有道，卧槽，这是什么，卧槽，大龙有了呀，来大龙，大龙，大龙，纳尔这一波没有大，别看我死了，作用还是有的，纳尔把大交给我了，而且男刀的大也没有，导致这一波团很好打，好吧，表面上可能跟我没啥关系，但是实际上咱们的作用还是
非常可观的，偷个小鸡，吃个小鸟，吃个小鸟。嗯，蓝刀做银魔刀可以，没有用。关灯，老衲重启。港派谁呀？合肥去拿，漂亮。这一波你试了没有？想跑，小老弟啊，恐怕是跑不了。中路好像有机会，来，经典绕后，合肥去拿，港派谁呀？有血手，不好意思，有血手，肉的一逼，对头。推塔，高地有了，高地有了，好，留了。要不要杨幂的好友位啊？不要了，我要你好友位干嘛？我冒犯有没有？没有。魔切。秒表完美，来个秒表。嗯，马上十五级倒数。哎呦，还来啊。哎呦，你中亚沙漏，漂亮，来，想跑，推拿到位，给钱，欢迎下次光临，继续推荐，推塔来，漂亮，推塔一步到位，完美。Nice， 目前竞技赛的话已经赢了两把。